Please rise for the national flag and anthem of the People's Republic of China. 奏唱中华人民共和国国歌。国代表团将会在最后一个入场。武汉共同书写了交流互鉴的新篇章，好了，参加军运会以来的最好成绩。在武汉，一起创军人荣耀，祝世界和平。我宣布，第七届世界军人运动会闭幕。军运会，这是一场共享友谊世界军人运动会，顺利完成各项赛事。现在场地内并奏响茉莉花，90名演员组成。